跑出来了，太好了！我的摩托车呢？发生什么事了？你们认识吗？他偷了我的摩托车，我们交换了。我的摩托车怎么样了？我把它炸了。你炸了我的摩托车！上车，我送你们回地球。我们不会再见面了吗？别再抱怨了，本杰克。我们之间只有11公里，如果我们愿意，我们可以每天见面。兄弟，你已经走了很长一段路了，你以前完全是家养。你真可爱，不像这个星球上的那些恶鬼。你不喜欢恶棍吗？有些我倒是喜欢。你看上那个马猫什么了？喂，别响了。他还炸毁了我的摩托车。你哭了吗？没什么，我没哭。